欢迎收看《前线100%》。明天早上的凌晨，美国联准会就会对外公布他们利率决策会议升息多少，怎么看未来的景气变化等等。可是怎样都没想到，竟然在此时此刻，美国股市这些热门的尖牙股，竟然发现他们大股东在狂卖股票，而且卖股票的总金额创下6年来之最。所以美国股市创新高只是假象吗？美股的下一步呢？会不会外资早知道？今天的外资在台股期货的多单狂降到5万口以下，而且台股今天涨28点，难怪有人说台股的涨红28点可能是个假象。前线独家观点，今天就放在头一题为您说明白。昨天川金会过后，评论陆续出来，人家想问为什么全球股市包括了欧美股好像很平淡？没有错，因为美国《纽约时报》的评论竟然说，美国总统川普被金正恩给耍了，而南韩也很冤枉，他们对外讲他们被出卖了。情况如何呢？到底川金会过后，亚洲经济的板块如何进行转变？而我担心的是，外资会不会在川金会过后，资金的挪移也开始出现了变化呢？这也是我们前线的独家喽。另外，今天行情有些的族群爆出了大量，糟糕，爆大量的族群开高走低，竟然是之前的标股我为您害怕，会不会主力已经出现这些标股逐一撤离的迹象？如果有，请教我喽。那么主力在出货，我们该怎么办的操作？他出了货之后，总会进别的货吧？那么下波主流又是谁？这个主题是为您而教的。为台商担心的是在越南，越南的排华事件又再次发生，罢工潮现在在扩大，怎么办呢？情况多严重？我们的台商又该如何因应？两大主题在后面是放在10点半过后。专辑今天为您邀请到是麦丽专业的淑芳姐，您好，晚安。瑞涵晚安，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帅哥赵宇宇哥您好，瑞涵好，大家晚安。还有总经专家杜子成杜大哥您好，晚安。瑞涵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法兰一保证圣杰圣杰您好。大家好，各位观众大家晚安。转换了吗？台北股市麻烦您看仔细了，今天涨了28点，收在11173。我说转换啥意思呢？本来在昨天以前都发现到贵买强过了集中，您看看今天的集中高点有过，低点没破，它是强的。But 您看贵买。本来贵买是强的贵买竟然今天最近了，今天低点有破也就作罢了，都留长长的涨上去，把它卖下来的上影线。两大市场如何解读它的下一步呢？而亚洲股市今天有人是放假休市1天的，南韩今天适逢地方选举日，所以休市。可是看到了陆股有点可怕，昨天的陆股强拉，今天怎么从到尾都在盘下呢？坏消息，中国大陆今天公布了社会融资规模达到7608亿。竟然创下3年来的新低，大家不借钱，经济怎么会有帮助呢？可是看日本股市从到尾稳在盘上，跟大陆股市是两极化的。日股的涨创下的新高，得感谢日元。日元你看回贬了，最近贬的速度有加快耶，贬到110.68，今天盘中贬值的新低点，汇率来新低，但就有助于出口喽。在日本股市来到了3周来的最高，这是亚洲股市重要的消息，为您做一下报告。不过今天也感觉有点乱，那是因为等待明天亚股变动的时候，联准会就公布了它的利率决策会议的结果。现在普遍认为100%应该是升息1码。那么鲍尔，你接下来会说些什么呢？因此不禁想要问，明天的凌晨我们就会知道答案哦。凌晨的时候我们该观察什么现象？来，请看，先报告一下，为什么我刚刚说联准会市场普遍预期应该是铁定升息1码0.25呢？因为他们的通膨率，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年增2.8%，天哪！6年多来的新高，通膨压力增高，当然就有必要拟定的照 schedule 来进行升息了。5大重点非看不可：就业市场、中性利率，还有包括前瞻指引、利率工具、新兴市场，啥意思？待会宇哥会为您说明白。现在我先报告，糟糕的事情是，联准会讲些什么话，我们都还不知道哦。既然在此时此刻，美国股市传出来很离谱的坏消息，先插播一下，这些尖牙股很多都在科技类股哦。纳斯达克，请看，先看一下，纳斯达克在今天早上收盘的时候再创下，
7708，历史新高。而这历史新高是不是骗人的？会不会是个假象呢？我开始念字卡了，因为呢，科技巨擘尖牙股 Facebook、Amazon、Apple、Netflix， 还有包括了 Google 等等这些尖牙股呢，骗大家也不是说骗大家啦，表面上实施库藏股，所以呢，股价不断的往上冲，吸引了散户抢进。真的股价往上冲吗？来，请看尖牙股，我们跑个几档哦 ，Facebook 还有 Apple 等等，股价真的走高了。他告诉大家实施库藏股，结果请看字卡，私底下呢发生什么事儿？他们的大老板啊，高层趁这个机会大卖股票，手中持股卖掉了，卖股金额创下6年来新高，还不止呢。来，请看金融稳定理事会对外说，39家重量级的金融机构，16家的股价从前波的高点跌超过了2成。美国最具指标的高盛，您不相信，请看有没有？波段跌幅超过2成，意味着进入到空头。美国股市如果金融板块进入到空头，尖牙股的高层又偷卖股票，你认为美国股市会安定的走下去吗？所以，到底美国股市的下一步呢？宇哥，请上来，我先解决联准会明天早上的凌晨我们听到的5大重点，请问该如何观察呢？第一个我们观察就业市场部分，就是联准会对于就业市场的观察，它是不是会调降所谓的比较长期失业率的一个预期？因为如果一旦调降的话，未来就有可能持续升息，代表经济转好。对，第二个就是所谓的中性利率的看法。那中性利率的看法，我们可以提到，就是说，如果就业市场它在提到说调降这个所谓的较长期的这个预期失业率预期之外呢，那中性利率来讲的话，基本上来讲会对于联准会的这个利率决策会议来讲，比较不会那么鹰派的一个力量。好，那再来就是它会不会去删除部分前瞻指引的这些叙述？其中最主要在什么地方？在于货币政策是否仍然宽松？如果它删除过去都有提到的这前瞻指引的这些字样的话，那可能会代表说未来联准会的货币政策会趋向于比较紧，因为呢，如果就业市场转好，然后呢，升息速度会加快，就会由宽松变到紧缩了呀。第三个就是呢，我们看到联准会实施利率的这个资金。联邦利率资金的这个利率呢，基准利率，对基准利率是不是逼近区间的上限？这个要稍微注意一点。好，那再来就是在什么地方？新兴市场的部分了。好，那新兴市场的部分，我们也提到，就是说，在联准会升息的情况之下，很多资金从新兴市场撤出，这个我们多次有跟大家有讲过了。对啊，宇哥上礼拜也特别提过了，你去看美元，因为呢，联准会如果升息，代表资金在向上，筹码变少了，所以美元就更值钱了，值钱就强升给你看。现在回贬一点点，如果明天再升，如果它再走强，钱就跑到美国去，新兴亚洲国家的资金就会离开了。对，这个震荡其实我们台湾还好。我知道我们地球正对面的南美洲的国家，包括阿根廷，对，那个震荡是非常大的。巴西、阿根廷特别厉害，好，所以可以看到美元指数在相对走强。那我们一再强调，美元它是在一个所谓升值的一个趋势当中，对，所以这个拉回基本上来讲呢，并没有脱离所谓的这个所谓升值的这个区间。所以明天如果真的升息一码，如 schedule 所提到的，就是一码没有增加，那未来又是您刚刚讲到比较偏向紧缩，请问美元就继续升？我觉得长期上面的美元还是会继续升，因为它的升值它的一个上升的这个趋势力道还在不改变。好，这只是短线上的拉回，所以这美元的部分懂了。好，看第2张字卡了，已经讲到美元呢，台币呢，接下来台币看一下了。好，台币我们相对看一下台币美元，我们基本上来看，台币是连5贬，对呀。台币贬值趋势是不变的，这样哦，贬值趋势不变，所以我的看法是未来会再见3字头。可是台币呀，宇哥啊，我今天细看之后，我发现台币，你看哦，宇哥讲得好，1、2、3、4、5连5贬，方向不改变，但宇哥贬值量缩下来，所以会不会现在汇出的动作其实没有像以前那么样的可怕？因为当时的贬值量是增加的，现在贬值量是缩的，是吗？那如果在这里来讲的话，这个量没有出来的情况之下，我觉得它的趋势方向不会改变，就资金窜逃速度没有那么快就对了。对，但是我们要看到回头去看台币的一个走势，它的走势来讲是过去3个月的走势。3个月。
它是趋贬的嘛，没错，它是趋贬嘛，对，所以我们要看大趋势。所以我认为台币未来3字头的压力来讲的话，应该还是会存在的，还会再见，还会再存在。好，太好了哈，美元台币汇市先帮您掌握了，美元还会再走升9394，台币会贬3字头。现在呢，让我有点生气的是美国股市。宇哥要讲美股之前哈，我们先来一个白板，我告诉大家，你知道那个实施库藏股，然后大股东偷卖股票，为什么我会很生气？因为国内也有这样子，所以我非讲不可。观众朋友，这是呢，我们不管，反正尖牙股很多的公司，这是公司的钱。公司的钱，如果我今天买了 Apple， 买了 Google， 我的钱也在里面，这是股东的钱。然后呢，换蓝色哦，公司拿公司的高层领导者拿公司的钱，就是投资大众的钱，去库藏股护股价，股价创下新高，这就所谓的库藏股。然后呢，我是老板，嘿嘿，我自己的股票持股很便宜，所以我这个老板呢，就偷偷的在这边卖股票，买上去是用大家的钱，股东们的钱，卖出来赚的是中饱私囊。观众朋友，您气不气尖牙股？宇哥对不对？如果是这样的话，那真的太过分了。他们尖牙股这统计资料，我们看一下刚刚的那份我念的资料，尖牙股哦 ，Google 啦，还有这个 Amazon 等等。当然，其实我要跟各位讲哈，你看，第一个，如果他是真的是实施库藏股的话，那高层却在卖股票的话，这个基本上来讲哈，这个就有很大的问题了。宇哥，我先跟你讲，这是事实，因为这已经发生的事情，而且呢，总金额创6年新高，这是不争的事实哦。媒体报道，国际媒体报道。那我想这样子的话，如果不违反他们这个所谓政管机关的规定的话，我觉得这个只有道德上的瑕疵了。因为大家没戳破它了，大家都戳破。但是以台湾来讲的话，其实台湾各位，如果说公司实施库藏股，老板要大卖股票，他绝对不会用名下的，一定是相关人的持股的。对啦，就是那个阿嬷的啦，阿公。对，老板的朋友的、老板的同学的朋友之类，绝对不会是内部人在卖的，因为那个基本上来讲，内部人看得到、查得到。对，我们大家都那个资料都很清楚，所以这一点稍微注意一下。或许科技股的部分来讲，有一些涨高的这个风险存在。所以美国股市宇哥的重点，赶快让我们看结论了。美股来，好，我们看 Nasdaq 跟罗素2000是创新高的，历史新高，所以这个维持相对强势。那当然跟科技股也有关系，尤其是 Nasdaq 部分嘛。好，道琼部分呢，当然在极短线部分是受油价回跌影响。为什么？因为 Exxon 这个 Mobil 它的那个埃克森美孚，它回测5日线。我们看油价，真的最近油价是在回档的，对耶。油价这波回档，可是我认为油价这个部分来讲哈，是缓涨急跌。我个人的看法啦 ，OK， 长线看法不变啊。我跟各位多次讲过，缓涨急跌，那它多头格局还在吗？我认为还是多头。OK， 那就好。对，这是缓涨急跌。好，这个不见得好，不好哈。因为如果油价大幅上涨，会造成我们通货膨胀压力，而且经济的成长没有那么好。对啦，成本压力变大了，没错。那这是油价我个人看法。再来，那最主要是费半指数，费半指数呢受到美光下跌的影响，那还没有站5日线。可是如果可以的话呢，我建议大家看看美光的一个走势。好，美光的走势呢，其实在过去3个月来讲的话呢，我们可以时间再拉长，创新高啊！对，它这个地方创新高，有没有？它是在创新高的，所以符合刚才瑞涵所讲，因为有很多尖牙股在最近也是创新高做拉回。拿大家的钱买当然创新高。对，如果我们的强调是，如果真的是美光跟尖牙股一样的话，那我觉得大家来讲应该要。反正这个自有公平啦，对啊，但是因为美光它是相对的多头股票，对，所以呢带动它的一个最近回档，带动这个费城半导体往下做拉回。所以宇哥，我要一个答案就好哈，因为跟台股最正相关的，但就是费半跟纳斯达克，纳斯达克创历史新高，我们拿纳斯达克当指标，接下来下一步的走法，您的研判？我觉得。在多头格局不变的情况之下，大家就是如果是在以 Nasdaq 来操作的话呢，你可以因为涨多了，或是指数创高了，你降低你的持股比重，可是你不需要去做翻空。台北股市也是一样。那么大盘呢？那我就心就比较安了。集中来，请看。好，集中要稍微注意一下哈。你注意看好，今天的瓶盖股走强，对，而且不是所有瓶盖股。大立光、玉晶光这2个股票走强，因为我们昨天有说啊，大立光的股东会林恩平罕见说7月份的订单看俏，你知道那个俏字有多意义吗？幸好我昨天有点，今天它就俏啦。你看大立光3008的分，要不是大立光今天很发光，大盘也不会涨那么漂亮。今天呢，大立光涨290块。你昨天晚上点了一下，今天的早上2家的头版头条都是大立光，哎呀，所以大家都已经看到，好，现在重点来了，明天呢？对呀，对呀，所以我先提醒大家，明天呢，
我们看玉金光3406，好，哎呦，也是拉尾盘拉啊。尾盘呢？明天呢？嗯哼，所以你要观察明天的状况。嗯，好，那再来我们再来看下去。好，联电涨停了，联电我们看联电的 K 线，这个叫多头格局。对，时间拉长，其实联电早就比大盘强，因为它沿着5日均线在走嘛。联电的股价比台积电还要强，各位相信吗？不相信我们也可以看嘛，一样的区间我们看台积电直接切就知道了。直接看台积电。那么这叫强啊！联电长这样，那这样当然是强了。所以如果你跟我讲说台积电基本面比联电好，我想没有人会反对。可是呢，我讲联电的股价比台积电强势，也没有人能够提出反驳我的证据。没错。那大盘来讲的话，已经涨11000了，万一关卡已经8个交易日了，所以资金开始出现转移。好，现在重点为什么转移？半年报做账嘛，各位你想想看啊。对。6月底了，投信的基金，各位知道吗？那前10大的基金啊，绩效好的全部都是重压被动元件。没错。矽晶圆。对不对？好，那我后来的投信呢？我怎么去拼过这些投信？怎么可能帮他抬轿嘛？对不对？就砍你的货呀。或是我转到做另外一些族群的股票，没错，身上。对，你看昨天外资买什么东西？买低档的华通，有没有？华通今天有没有涨？各位你可以看看，你看2313的华 PCB 通，印刷电路板啊，有。华通今天还在涨啊，对不对？是不是低价的30几块钱的股票嘛？所以资金在出现挪移啊。好，那高价转到中低价，高基期转到低基期。重点来了，今天人气组最强最整齐的叫风电，对。可是风电几乎是全部都是在低档的。那如果明天不强呢？这个资金会越轮越快哦。所以宇哥啊，哎呀，他真没说。那我先确认一个答案。你刚刚已经说，如果因为今天这个都很强，对。如果明天这些，我说的是如果明天不强，它是开高走低，或者是开平低之后，那怎么办？代表那会出现资金轮动太快，今天去追强势股的，明天没有赚钱，那会形成一个不好的示范。现在重点在什么地方？你今天强风电，明天要不要强？你如果不强的话，今天进去的人信心会受影响。你今天拉回的被动元件，明天能不能转强？如果转强的话，那还 OK。还有 MOSFET 也是一样啊，很多股票在今天也是创高拉回嘛。矽晶圆的部分啊，光学、5G 以及游戏。好，那贵买宇哥先请回座，待会儿再来讲贵买。光一个集中我已经够胆战心惊了。它弱它强，资金会不会有一些当时热的标股人气股，有一些也在这儿，所以呢撤出这儿转向这儿。宇哥刚好提到资金轮动速度是越来越快喽，因此呢这个强，但明天才是关键日哦，所以呢集中待会儿回来之后，我请宇哥帮忙画一画了，终于明白为什么今天的借券会飙得那么高？来，请看。担心呢？担心联准会说些什么？担心呢？担心到底那个称金会之后会不会有什么的变化呢？当然也担心日后如果收紧资金、升息动作会加快呢？借券金额飙得这么多，因此市场上今天呢，感谢我的粉丝提供这个点，我马上就把字卡做出来了。今天涨28点。开心吧，收红涨28点，有什么好开心的？就怕收红是个假象。大盘收涨28点，如果扣掉台积电，台积电今天是涨3块钱，涨3块，贡献大盘指数是30点。心算也知道，30减28，那不就大盘今天收回2点吗？如果没有台积电涨3块钱的话，所以呢，再加上集中哦，如果今天涨28点是多头肯定的话，那为什么下跌家数多过上涨家数？坏，因此要问：一，只为了今天周选择权的拉高结算吗？2，拉台积电掩护刚刚宇哥说的好啊，很多的个股出货的假象吗？淑芳姐答案，我觉得它今天不是拉高结算，它是要个双8的行情。也就是说，今天的外资很明显它是站在庄家，因为从昨天的一个统计，一般的投资人就是自然人，它是放空在11100点。做多在11200点，它刚好卡在中间，选择权多空双8，双杀，所以它这个部分本来就是为了周选择权，没有错。OK， 那另外部分来讲，我们也发觉到，在今天的腾落指标，就是刚刚整个瑞涵谈到的涨跌家数，指数在涨，但是你跌的家数很多，但是是谁造成的？是内资造成的。那刚刚来讲说，从高价个股里面移到低价个股，是这样吗？没有哦。今天中环莱德之前前波的主流个股低价吧，杀跌停。对啊，之前标股你看一下光碟片，对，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在今天里面来讲，主要是来自于刚刚瑞涵讲得到一个重点。是未来里面台北股市的重点，也是今天陆股上面的重点。因为6月15号是美国中美贸易大战几乎最后要摊牌的时间表嘛。没错。那在这个过程中，请问谁敢笃定的讲，
不敢。中美贸易谈判一定没事。虽然我们都知道，川普以前就是这样子啊，高高举起，轻轻放下，可是你也是不敢赌嘛。对呀。那请问你买一张，跟整个业内主力里面买10000张、1000张，还差哇贼？不一样啊，所以买很多部位的这些的人，他要买个安全，买个保单呢。所以他在今天里面才会这样。那一样外资在今天借券市场为什么里面要大底的借券？未来这个状况不会减的。没错。这个除了在6月15号的不确定因素之外，我们也要知道指数会蒸发嘛。那我可不可以套利？除息蒸发点数。对，那我就可以这样套利啊。我买期货这边放空现货去做套利动作嘛。所以这个部分都是在未来台北股市的变数哦。感谢淑芳姐，一语道破关键字了，难怪期货进口数多单。我开场讲什么？掉到了5万口以下，而且是连5减。期货进口数多单哦，种种包括借券，这不都是讯号吗？资金挪移之下，难怪之前的标股今天开高走低一大片，有的人就躺平跌停板了。所以是不是有主力分批在出货？那会来到下一波的主流吗？是不是已经开始蠢蠢欲动呢？出货交讯号，来请盛杰帮我们大家做个预告。对，我想啊，我们要懂得上车，也要懂得下车。那当然最重要怎样？在车次的过程当中，你要懂得换车，而且不要上错车。对，所以这个地方我觉得上下车过程当中啊，换车还不能换错车，绝对是这里的重点。这是为您而教的观众朋友，您千万不能人家下车了，车要停了，你还坐在上面睡觉，不行。就像昨天的川金会呀，大家以为是 perfect 完美，不料《纽约时报》的评论竟然说，川普被金正恩给耍了，所以整件事情没那么单纯吗？南韩还讲到自己被出卖了，情况呢？纽约时报之所以这样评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说，川普在会前，他的政府一直强调说，他们要争取所谓的这个不可逆、全面性的这个可验证性的一个去核。对。但是这次并没有出现在公报，可是川普却答应了，就是暂停美韩军演。所以胜负看起来，以美国的这个媒体的观点来看的话，认为说川普其实没有赢。换句话说，昨天的川金会并不是大家想象的如此的完美，它有很多的缺失，很多的陷阱我们没看到的。今天独家又再次为您披露。